2, 1, action! 让我们有请下一组选手，有请。欢迎你们。你说什么，小姐姐？小姐说：“哇，好紧张，当然很兴奋。”来介绍一下我们的组合名字。大家好，我们叫勾机组合。大家好，我是寿光人，然后我是一名化妆师，然后正在参与。好，期待你在赛道上，包括落水中也能继续开心下去。他和我们的赛道是双向奔赴的。来吧，喊出你们的口号。我们的口号是：快乐向前冲，我们一定强！加油！3, 2, 1, action! 上来一个鱼扑。3, 2, 1, action! 哦，这个哥们儿平常应该锻炼得很猛哦，希望今天能够在第4关用上你的肌肉。哎，只抬头走路，不看脚下了啊！呀！哇 ！Action！ 哇，冲的速度好快，但是你得稳住。把住了，上去，旁边有柱子，腿可以蹬一下。哎，来，最后一位小姐姐。3, 2, 1, action！ 咦，我们音响老师为什么女生上来你就放那么欢快的歌曲？小姐姐加油！加油！你的兄弟们都在水里，超越他们！哎，怎么汇合了？魅力聚点湖，快乐向前冲！有请下一组选手，欢迎。我们是时代少年团。谁起的这名儿啊？你起的吧？啊，行，来喊出我们的闯关口号：青春没有售价，冰箱直接拿下！加油！3, 2, 1, action！ 哎呦喂！3, 2, 1, action！ Action! Action! 加油，使出全身的力气。对，求准时机，快跳，连续需要连续的，不行就趴下，匍匐前进啊！哎，屁股啊！来，跳起来，再一次，再跑！啊，胜利近在咫尺啊！3, 2, 1, action！ 我跟你说，现在第1关的救援小哥都已经就是严阵以待，就生怕你们第1关下去。稳住啊！来了，哎，抱上了，哎，抱住哈，还可以回来，顺势的躺上也行啊。哎，对，但是快速的起身冲前，把方向调过来。哎呦，你这个你不会起跑往回跑吧？哎，这
这是。第二个可不能这么用了啊！要跳啊！时间到了，但这个地方没有楼梯下去，下来洗个澡吧。冷热酸甜，想吃就吃。感谢由冷酸灵赞助支持的口腔护理用品大礼包，不惧敏感，专业守护。冷酸灵祝您快乐向前冲。3, 2, 1, action! 大哥加油！加油，大哥！别急啊，稳住，连着跳。哎，这个。来，我们挑战继续，有请下一组挑战选手，有请。欢迎4位。哇，这一组衣服颜色很统一啊！来介绍一下你们组合的名字。我们的组合是足球小子组合。都因为爱踢足球，所以起这么名儿是吗？对。行，那希望这个踢足球的这个运动天赋能一会儿使用在我们的赛道上，好不好？好。好吧，喊出你们的口号。我们的口号是。勇上向前冲，冲到最顶峰！加油！好，注意安全。3, 2, 1, action! 加油，出发了！哎，可以哦，非常矫健。哇，我的天！要抓住啊，荡起来！结果上去一跟，发现不是这么回事儿啊！可以，可以，可以，可以！再两根，坚持一下，锁住胳膊，不要往下荡。对，让自己前后晃起来。对，再一次。好，扣住，扣住，扣住，冲上去！哇，好长时间没看到有到第5关的了，加油！追时间快，可以，没有问题，恭喜闯关成功！帅帅帅！感觉上来还挺轻松的。非常轻松。这几关哪一关最难？还是感觉第4关最难，因为它太考验臂力了。有什么想对接下来要闯关的选手们说的？把握好心态，不要紧张，把自己展现的最好就行。快乐向前冲，冲到最顶峰。好淡定啊，恭喜！3, 2, 1, action! 刚刚好兄弟已经成功了，我们相信对接下来的这几位应该也会有信心吧？你怎么回去了？重新冲！喂，你跳的方向不对啊！3, 2, 1, action! 哎呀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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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呀！哎呀，哎呀，这个回头还说了句什么？稳住啊！千万别急啊，要稳住。哎，快走，对。哎呦，哎。加油！
快冲上去，有机会喽！来喽来喽来喽！这个闯关成功真的是一波一波的啊！刚刚有一位成功了，接下来这一位，恭喜挑战成功！你在指什么？我老爸，我老爸。爸爸在这儿呢，哪一个？下一个，下一个。哦，下一个是老爸要上场了，有什么要跟老爸说的？我老爸加油 ！3, 2, 1, action！ 爸爸第一关落水了，儿子闯关成功了。没事，老头开心就好。怎么着也是咱家里有一台大冰柜了，是不是？对。刚才父亲在我们的旁边一直说：“我儿子，那是我儿子。”好骄傲嘞！非常的骄傲跟自豪。虽然这个叔叔在第一关落水了，但是我相信他心里一定非常非常的高兴。是的。来吧，我们挑战继续，有请下一组挑战选手。欢迎！哇，来我身边，穿裙子的小姐姐，来几位介绍一下你们组合的名字啊？奔跑吧少年！奔跑吧少年！啊！来吧，喊出我们的闯关口号。速度要快，姿势要帅。要帅。好。真是你是一点参与感没有啊，朋友。我确实啊，没有听到这位男生的声音。哎，你自己来一遍。速度要快，姿势要帅。好，加油！看你们的表现。出发吧。3, 2, 1, action！ 加油！大步，踩中间。3, 2, 1, action！ 哎，你往这边转，往另外一边翻，踩中间，对，中间，哎，聪明的小姐姐。3, 2, 1, action！ 每一个小姐姐都要上来跟他对抗一下。你朝这边翻，你朝另外一个方向给他翻过来。哎，中间。啊！ action！ 怎么这个小哥哥也带着可爱的劲儿呢？哦，可以。喂，太快了！哇！恭喜您获得好山好水好罐头萌水罐头礼盒1份。哎呦，刚刚的落水姿势真的是太精彩了，高难度闯关啊！来，我们挑战继续，有请下一组挑战选手。欢迎3位。来，3位介绍一下自己组合的名字。拿冰侠组合。啊，气势恢宏，来大声的喊出我们的闯关口号：快乐向前冲，我们一定能成功！好，加油！加油！表现。3, 2, 1, action！ 出发喽！第2关，你就开始自己鼓劲儿了。你每一关都要心里打个劲儿吗？哎！犹豫必败北。 3, 2, 1, action！ 加油！
哎，他又跟我们的快乐翻版较上劲儿喽。哎，他又起来了，踩中间就好。好，第3关。哎，你回去了？你试了试，有点难度，回去了。哎，对了，大长腿是有优势的哦，可以允许回头，但是你这时间不够啊。往前呀，把自己荡起来。时间要到了。好，落水。挑战失败，但勇气满分。徐生记不改良老火锅为勇者加餐，全国300家门店喊你来烫出新战绩。3, 2, 1, action！ 哎呀，滑！此时此刻，我们正在潍坊寿光聚电湖风景区，给大家在寿光赛道为大家同步直播。挑战继续，有请下一组挑战选手。欢迎欢迎！来，几位小伙子，热的脸上都通红通红啊！来介绍一下你们组合的名字。卧虎藏龙。卧虎藏龙组合，你们的口号是？卧虎藏龙，与众不同。好，那期待你们的表现，好不好？加油！加油吧！3, 2, 1, action！ 加油！有评论区说盲猜1个人都拿不到冰箱，咱就不信，咱就证明给他们看。落水量。3, 2, 1, action！ 大家可以在我们的直播间里进行互动哈，看一看我们的选手，预测一下到底第几关能落水，或者能否闯关成功。哎，好兄弟就要一个地方下水。哎，过去了。没抓住。Action！ 稳住啊，稳住，稳住，有机会。快速起跳，连续起跳。哎，保住也行啊。哎，没下去呢。哎，下去了。Action！ 好，挑战继续，有请下一组挑战选手。有请，欢迎4位。5位。不好意思，5位啊，几位？5位。来介绍一下你们组合的名字。我们是战神队。哎呀，你们看看都没有让小姐姐说话的话筒嘛，来让小姐姐单独介绍一下自己吧。大家好，我是2胎宝妈，然后我代表所有的宝妈来站上快乐向前冲。我是来自山东潍坊，宝妈一定行，加油！哦，加油！平时很辛苦，希望今天在我们的赛道上感受一下开心的感觉，好不好？好的，好的，喊出你们的口号吧。快乐向前冲，5人一条龙。好，加油！ 3, 2, 1, action！ 速度很快啊，但是第3关要有快有慢，连续起跳。再来一次，再一次，起跳完之后要稳住往前走。好大，好大的水花！
2, 1, action! 来了来了，他来了！这个速度好快，差点刹不住。好，这一关要稳当点啊！哎，啊，有惊无险，有惊无险。哎呦，哎呦，屁股太高了。再来一次，哎，没抓住。Action! 可稳住，别在第一关落水啊！加速。好，第三关刹一刹，刹一刹，太快了，太快！我跟你说太快了。3, 2, 1, action! 好，前两关可以用尽全力的冲刺啊，但是在第三关的时候一定不能太快。第三关慢一点，慢。怎么说也不听啊！给抱上，你看你还能回来不？哦，还可以哦。哎呦，好，起身，继续，还那么快。哎，又回来了。啊，累了吧？反着推啊！注意头啊，不要被打到。好。倒计时响了，时间到。冷热酸甜，想吃就吃。感谢由冷酸灵赞助支持的口腔护理用品大礼包，不惧敏感，专业守护。冷酸灵祝您快乐向前冲。魅力聚电湖，快乐向前冲。本栏目的录制地点是在潍坊寿光双王城聚电湖风景区。有请下一组选手。有请。等会儿，把你刚刚说的话给我再说一遍。你好帅啊！谢谢你。来吧，介绍一下我们这个组合名字好不好？我们是山东浩博组合。我必须让你单独介绍一下你自己。我是一名刚高考完的高中生，然后今天这个日子是我法律上真正成年的日子。哦，刚满18岁啊！也就今天是生日是吗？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 ！Happy birthday to you！ 谢谢。哎呦，咱太默契了啊！那今天这个日子对你来说就是太重要了，又来到了我们快乐向前冲的赛场，然后在生日这一天，我相信你一定会取得一个好的成绩。谢谢。好。快乐向前冲，也非常有幸能够见证你的成人礼。但是可能冰柜还是需要我们自己努力。行，加油吧，好不好？看你们的表现，喊出我们的闯关口号：快乐向前冲，有梦你就来，加油！加油！3, 2, 1, action! 对，连续起跳可以。欢迎来到穿越蔬菜区。抓住，荡起来。还有3分。再来一次。快，能碰到边吗？不行就再抓一根儿。快到时间了！啊，这使出了洪荒之力也不行啊！Action!
哎，前2关对男生来说一般都没有什么问题，所以其实，在参加我们的比赛，在前2关之后就可以拿到我们的经典奖品了。接着继续闯啊！我们今天准备的经典奖品有好山好水好罐头、萌水罐头礼盒。同样的，我们还准备了冷热酸甜想吃就吃冷酸灵赞助的口腔护理大礼包，以及徐生记不改良老火锅的优惠券。要到了，没地儿，哈哈。哦，一个旋转落水非常酷啊 Action！ 对，前2关过的都是比较轻松的啊，第3关就有点难度了，需要一点技巧。哦，还不错啊，哇哦！他很快的来到了第4关，对，用荡起来的这股劲儿去抓下一根。告诉你一个小诀窍，后一根不要轻易的放手，在你有一个身体的动幅之后再放手。对，一根接一根，巧借后边的劲儿啊！来，荡起来，走，抓住，哎，没劲儿了。3, 2, 1, action！ 来了来了，他来了！这个速度好快，差点刹不住。好，这一关要稳当点啊！腿抬得快一点啊，后腿收得快一点。对，连续起跳，非常不错，很稳。在同样的规律再来一次。哎，可以，相当稳啊！保持这个冲劲儿，再荡一下，抓不住前面，抓后边。对，让自己两边荡起来。对，聪明，继续，借着第2根的劲儿去抓第1根。对了，但是好像力气用了比较大了啊！坚持住，还有2根。逼自己一把，选择放手。参与闯关即可获得由青岛喜登高食品有限公司提供的高端9头牛冰激凌1份。魅力曲定湖，快乐向前冲！有请下一组选手，有请。哎呀，哇，这几位这个块儿比较大啊。来介绍一下我们的组合名字。我们组合名字叫龟友联盟，乌龟的龟。啊，来吧，那你们今天的口号是什么呢？快乐向前冲，我不落水中。加油，看你们的表现。3, 2, 1, action！ 稳稳当当，就冲你穿这个运动背心儿，你到不了第4关都不行，我跟你说。哎。3, 2, 1, action！ 哎，稳住啊！抱住了，还回来吗？还回家吃饭吗？哎。好，但是耽误的时间有点久了，你需要加速了。哇，有惊无险！哎哎哎哎，不开呀 ！Action！ 好，前进动作。第3关要上难度了。我可以。Action！
哇，太快了！哦，练家子，练家子，这个可以。哎哎哎哎！稳住！哎，太稳了，你就抱上了。你还起来不？想睡一觉？再睡一觉吧。屁股太高了，撞下去了。第一个，好，同样的节奏，可不能再睡了哇，时间不够了哇。你快回来呀！你给我趴上面睡了。你还回家吃饭吗？魅力去电湖，快乐向前冲。我们有请下一组挑战选手，来介绍一下我们的组合名字。是勇闯天下组合。我们的口号是：快乐向前冲，一起往前冲，加油！看你们的表现。3, 2, 1, action！ 哎，第一关就，如果适应不好速度的话，很容易摔倒。但没关系，我们只要继续爬起来，继续向前冲，就一定会离终点越来越近，离目标越来越近。大步的往前迈吧。好的，哎，小心刹住车，脚刹一下啊。来，第三关看一下平衡木，你要找准时机啊。哎，好，被平衡木带走了。还回来吗？好，回来了。好，这个办法还不错啊。来一个鲤鱼打挺，站起来，来来来，小心，加油加油！哎，我们现场的观众们一直在给你喊加油啊！前半段已经被你擦干净了，感谢感谢。好吧。挑战失败 Action！ Go go go！ 出发啦！出发出发！好，非常轻松的来到第三关。好，起跳，小心 ！Action！ 哎，小心，还能再大步的迈起来吧？ Action！ 好的，哎，这个小伙子看起来非常的有肌肉感啊，他的胳膊上的肌肉非常适合第四关的通过，看看你是不是可以到达第四关呢？哎呀，小心！魅力机电湖，快乐向前冲。我们今天的录制地点呢是在潍坊寿光双王城聚电湖风景区。好了，我们的录制继续，有请下一组登场。好，欢迎。首先给大家打个招呼，咱们的组合名字是。大家好，我们的组合名字叫快乐男孩组合。快乐男孩。对，听说各位来到我们的现场是采用了一种非常环保的形式。我今天早上6点钟骑了30公里的自行车骑到这个地方，骑着自行车来，这天儿辛苦不？哎呀，小辛苦吧。小辛苦啊！今天带着枪来是？那肯定是有点东西的啦。啊，一旦落水就直接现场玩起来。哦，那怎么可能？那行了，这是一个特殊的隐藏道具，是不是？对。待会儿我们要期待在你的舞台上，在你的赛道上面能在哪个地方使用了，好不好？来，你们的闯关口号。队友别怕，我们垫底，我们来垫底，加油！来看看你这骑行30公里值不值得啊 ？3, 2, 1, action！ 好，马可波罗作为首发队员，哇，怎么把装备都扔了？过完了前2关会非常激动啊！我看这个心情。来第3关，哎，小心！第3关马上就能成功啊！
好的，你已经可以获得我们的冷热酸甜想吃就吃冷酸林赞助的口腔护理用品大礼包。来到第4关，好的，哎，没错，把身体摆动起来。评论区的很多朋友们说这哥们儿挺强啊，攀爬力不错啊，确实是。哎呀，非常棒，非常帅的完成了第4关，最后一关，勇攀双王城，时间还非常的充分。恭喜你挑战成功，非常强啊！他的成功，后面的队友是否可以复制呢？让我们一起期待一下下面的选手。分享一下此时此刻的心情，非常的激动，欢迎大家报名快乐向前冲和潍坊马拉松。也恭喜你获得了我们的海信冷柜，恭喜去搬走属于你的奖品吧。爸，快来接我，我真的骑不动了。3, 2, 1, action！ 好，出发，好，一个前滚翻。3, 2, 1, action！ 加油加油！站起来站起来！ 3, 2, 1, action！ 好，这一位看似非常稳健的步伐，瞬间就完成了前2关。来到第3关，轻一点跳起来，哎，小心，别往回走，这有点像小时候我们玩的跳皮筋儿了。这个脚法有点当年的跳皮筋儿的意思了。来，继续加油！变滑栏，来到了第4关，这个时候是考验臂力的时候啦。注意把身体荡起来，这样可以拉到下一条绳子。好的，最难的一关已经完成，那么最后一关是否可以成功的攀登到双王城顶部呢？倒计时已经响起了，时间很紧张，快按下按钮！恭喜你挑战成功，谢谢。此时此刻什么样的心情？特别高兴。希望后面的队友能借你的这一波好的表现，然后给予他们动力，好吧？好，恭喜你挑战成功，再次喊出你的闯关口号。队友别怕，我们来前进！加油！3, 2, 1, action！ 好的，好，这一位已经来到了第3关，一转眼的功夫，非常轻盈的，顺利的完成了第3关，来到第4关。看这位大哥跑起来的时候，上身不太动哎，但是第4关就是考验你上半身力量的时候，还不错，非常的有技巧啊，知道把身体摆动起来。来，最后一关，勇攀双王城，恭喜你吗？恭喜你！哇，太厉害了！你们这个组合叫什么名字？快乐男孩组合。快乐男孩，直接改成进货组合吧，好不好？好。您今年多大？38。38岁，依然有这样强劲的体魄，在我们的快乐向前冲上勇攀高峰，祝贺您！哎呦，太兴奋了，可不能让这个大哥晃着。好，恭喜，再一次祝贺，继续加油！